国家向制作游乐区的跨年烟火活动，今年已经进入第六年。而且为着要回馈社会大众，今年特别邀请国庆烟火的承包商前来设计这场的烟火秀，希望会当让大家顺利上招不如意的2012年。那中台湾啊，当然这个最受瞩目的啊，一样啊，我们今年已经迈入第六年了。那基本上呢，我要强调的是，我们在今年年初呢，我们取得资本公司的一个授权，北海小英雄那这个部分呢，目前也在这个电视台有播放那我们希望呢，借由这个北海小英雄小威的这个故事呢，衍生出来这个他有带有智慧这个接受挑战勇气的一个这个精神让我们来迎接明年的这个2013年带领大家顺利的这个经过这个不确定的一个一年。承包国家这场烟火秀的业者表示，今年这座大型娱乐区的跨年烟火秀，长度有600米的时间，而且分游相当的多元化。那个摩天轮本体的烟火设计超过40样，这个是只有摩天轮的部分。那在于高空烟火的部分加上去的话，超过120样的花色变化，就是今年的重点特色。国家向这间大型娱乐区的跨年烟火秀，同款是以摩天轮做主角，但是承包商有分6区来释放烟火，创造不同款的感受。那我们第二个重要的一个层次，就是所有目前全台湾，包括伦敦之夜，这个全世界目前所有的这些这个摩天轮烟火，大概都是设计的主轴都是以摩天轮的圆周为这样一个设计的方向。那我们这一次的设计，这六年来，其实这个剑湖山创造了一个传奇，就是我们在这个摩天轮的圆周的表面，然后去做这样一个构图这个是第二个大特色。因为这间游乐区的跨年烟火秀，每年都会带来客满的人潮，而且今年阁有降价优待，所以游乐区业者提醒民众，最好是提早到场。记者游明伟采访报道。